12位。这一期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个人在音效设计方面的5个经验技巧，分别是分层次、开脑洞、找音效、声音编辑与让位。第一个，分层次，提升对于音效或者声音的认知。我在这里主要分为3个层次。第一个层次，发生物质或动作；第二个层次，不发生的物质或者动作；第3个层次，环境音或者底噪。比如我们在钢铁侠的这段当中，可以清楚的听到。发生的物质或者动作比较好理解，比如说写字、敲键盘、跑步、翻书，甚至我们熟悉的 B 肉里面的一系列动作。不发生的物质或者动作，比如说光线、太阳光、镭射光，我们可能会用风鸣声或者电波声，又比如说星球大战里的光线，又比如说像抠像 Lumafade 本身是没有声音的，但相应的质地与材质是可能会发出声音的。第3个，环境音或者底噪音，也叫 room tone。这里的 room 不是指房间，而是指整个环境，它既包括室内环境音，也包括交通环境音，当然还包括自然环境音等。如果视频的声音太纯，反而会产生不自然的感觉，所以说增加环境音可以很大程度上增加你视频的声音立体感，又可以让声音的衔接更加的自然。比如说在《咖喱辣椒》这部国语的电影当中，说话小心点啊！来真的？我现在开玩笑吗？人声的衔接其实是非常不自然的，但我们如果说给它加一点点底噪或者是环境音，大家再来感受一下。说话小心点啊！来真的？我现在开玩笑吗？第2个经验技巧，开脑洞。不管是发生物质还是不发生物质，都不是简单的一个音效可以通吃。比如说 Final Cut 里面的自带的海鸥声，鸟叫的声音，可以在绝大多数你拍的视频当中看到。最早其实我也用过，但我现在听起来确实有点不自然了。各位要打开关于声音想象力的盒子，敢于尝试与创新。比如各位可以想象一下，这个3连的声音是什么？可以想象一下，大胆想象一下，或者尝试一下。第3个，找音效。我通常使用到的音效素材主要来源于3个渠道。虽然我已经付费购买了 Epidemic Sound 上面的音乐和音效，但是我还是会经常去在 Final Cut 音效库里面检索我想要的音效，并且偶尔还会去到站长素材网去找我的音效。主要原因是因为我有一个声音，有一个想要的声音，但是我具体不知道它的英文或者是中文的名称叫什么，就是那个声音我找不到一个准确的定位的声音的名字。不知道各位有没有我类似这样的感受？根据我个人使用音效以及统计的频率来看，我60%的音效基本上都是来自于 Epidemic Sound， 其他的30%吧，基本上是来自于 Final Cut 自带的，并且我也会在这里把我之前经常使用到的一些音效打包在一起，放在这个视频的简介与评论当中，大家可以自取。当然我希望各位可以3连再自取，毕竟谁都不希望自己的视频收藏数量比点赞多好几倍，对不对？第4个，声音编辑。我个人经常处理音效的3种方式是加低通滤镜、变速。我个人是经常加速，大概可能90%的时间都是在加速处理，会产生一些意想不到的效果。最后一个，倒转音效也会产生一些意想不到的效果。第5个经验，让位。音效应该服务于你视频的故事内容，而不应该喧宾夺主。绝大多数情况下，音效为辅助工具。如果你视频的音效声音太大，就会很刻意，很不自然。当然，除非你想要展现的就是这种，比如说转场的声音，你的视频就是为了刻意的在转场，所以你的音效当然也要刻意，那 OK 没问题。但如果不是的话，最好是降低你音效的声音。另外，我个人的经验是，在剪辑过程中要降低音效的音量以外，在导出完成之后，还要再检查一遍你的音效的声音是否太大。别问我是怎么知道的。当然，有的时候要刻意的放大音效，因为这个音效是你叙事的一部分的时候，你必须要让观众感受到音效的存在。OK， 各位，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话说我们上一期电影剪辑技巧的那一期视频，有人弹幕当中跟我们说，为什么要讲的时候掺杂英文？是这样的，有的概念呢是国外先有的，所以说类似的概念知识其实是外文资料要比我们要多。所以我把关键词列出，也方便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自行去检索。不知道各位是否觉得多余，也可以在弹幕当中告诉我。这期视频其实时长并不长，
但其实攒了蛮多的内容，所以给个3连不过分吧。好，本期就这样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我与哈维最近也刚刚成立了一个微信粉丝群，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，可以扫描屏幕上的2维码，跟我们一起侃山侃水侃视频。